你看得到他眼中的泪光吗？我是看吴孟达的电影长大的，印象中达叔的角色表情都特别丰富，但就是没有大哭过。在武状元苏乞儿，他演一个大官，被皇帝贬为乞丐，他却一直笑，还教儿子说做乞丐好多窍门的。别人逼他吃狗饭，他大口扒饭说好吃，饭里有条肉丝，他说没有戏啊，肉排里啊。在九品芝麻官，他演一个可怜人，被别人往嘴里塞饼，完事后他呕吐遍地，旁边包龙星问他没事吧，他一脸痛苦地说我要你疼我。在百变星君，他知道儿子心里脆弱，所以就算走上绝路，他也说得轻描淡写，做了个百变炒鱿鱼，必须过来差个啦，不行你走点公园把人家亮当。不论怎样的苦难对他来说都好像没有伤害性。在少林足球，他演的黄金右脚，发现自己被别人毁了半辈子，他气得想大骂，恨得想大哭，但最后他的反应却是笑了出来。其实苦就是苦，对谁都一样苦，他只是努力地保持乐观。有没有发现他的角色一直都是潦倒落魄的，咸鱼翻身的都是别人，他没有主角的待遇，但他偏偏有能交给主角的东西。在百变星君，儿子想死，他狠狠拍醒儿子，面目凶狠地教育他不甘心就去追。在武状元苏乞儿，儿子失去了进取之心，他狠心把他扔进狗屋训练他武功，听着里边的声音他面露不忍。甚至在喜剧之王，他演一个一直欺负尹天仇的坏人，可是他的欺负也带着一些教育。懒叻咁四围教人做戏，学人讲理论，教人把握社会收徒弟，简直侮辱演技呢两个字啊！吴孟达也教给我很多东西，怎样知本分，怎样守本分，以及不管被命运怎样捉弄，不要怨天尤人，甚至你也可以嘲笑命运本身。人生那么短暂，苦痛那么漫长，自己笑一笑，让别人笑一笑，这样的谦卑，这样的强大，我很佩服。吴孟达的演技有多好，食神里的他光一个眼神就让人不寒而栗。现在的反派角色大多都是装一装凶狠或者阴险，演得浮于表面，但吴孟达演的这个大老板那真是坏透了。每次有别人出场，他都熟练地甩出一根雪茄，不论是要笼络的朋友，还是针锋相对的敌人，甚至还有要利用的小孩，他总是笑，在金丝眼镜后面笑得那样捉摸不透。你看，当食神当面羞辱他，他腾地站起来，然后一瞬间又收起愤怒笑了起来，接着就称兄道弟，靠这样就赢得了食神的信任，所以后来他才能阴了食神一道，让食神身败名裂。当食神意识到一切都是他害的，你看这冷酷的眼神，什么好友，什么情谊，全都不存在。等食神东山再起，他又能摆出一副笑脸，好像什么都没有发生。最后看他阴谋得逞的笑容，从满脸狠劲突然爆裂开疯魔的笑，很像武侠片里的大恶人。吴孟达的角色大多都是废柴中年，可是让他演一个无恶不作的富人，也能演得这么深入人心，足见他的演技。还有一个细节，当身边的古德昭讲话时，吴孟达就收起了 95% 的戏，只留下盯着对面看的眼神，时不时微微变化的鱼尾纹，他把戏演全部让给别人。考验一个演员，不就是让他在镜头前但又不给他事干。一直作为黄金配角的吴孟达，多懂得让戏啊。吴孟达有多好笑，软饭硬吃这四个字就是他开创的呀。逃学威龙里的曹达华是一个没啥本事的普通警察，但在喜欢的女长官面前，他硬是表现出一副猛男模样。警察部哪个部门最危险？重案组。我想入重案组。在这部电影，吴孟达演出了层次丰富的反差效果。他是警察派进学校的卧底，身份是教导主任，而周星星也是卧底，身份是学生，但私底下两人的关系又是反的。周星星一直强过曹达华，所以碍于身份，他总是要打周星星做给别人看，结果打着打着没注意分寸，搞得周星星怒了要报仇。曹达华就特别怂，一见到周星星来了，他怕得一抖。周星星说要去厕所请教他问题，他知道是要打他，身体一直向后说这里不行吗，周星星说一定要厕所，他终于忍不住落荒而逃。过了会儿，曹达华被打完出来，满脸是伤，因为有别的学生在场，两人又要演出身份之差，于是曹达华就狠狠地一边活动脸上肌肉，一边骂周星星。穷死你怎么怕啊，那是放我先。什么事？而在女长官面前，他又演出了另一种层次，装硬。就算满脸是伤，女长官来问他，他也会摆出一副硬核坚强的样子。我点做，你唔好过问得嘛。你个面冇事嘛？多事呢？我很喜欢吴孟达的微动作、微表情，每次在女长官面前，他都强撑牛逼。你看他连喝个咖啡都要单刀直入一样，太能装了。
女长官给他布置危险任务，他一直神情淡然，但他看不见他脸的时候，他就各种神色慌张，还有皱眉发愁。接下来就是最经典的一段表演了，注意看吴孟达的表情。我给你的附属金卡，你教我做嘢啊？唔系啊，要喺我面前唔准讲我朋友坏话。我就系最欣赏你嘅人，咁有骨气。吴孟达经典的演绎实在太多，软饭硬吃曹达华，咸蛋超人鬼王达，化骨绵掌海公公，八戒转世二当家。他走了，但他留给我们的快乐还在。谢谢你，达叔。